孩子们，昨天我们学到了要在上帝安排的无敌大次序里彼此相爱，让圣殿城堡充满亮光。今天保罗叔叔要带我们去参观一艘超级大木船，看看在这个神秘的次序里，我们每个人要当什么样的神秘角色哦。保罗叔叔说，我们在世界上服侍耶稣，第一个角色非常特别，叫做基督的执事。这在以前指的是在大船最底层划桨的下层划手。在船底，外面的人看不到他们，也没有掌声，但他们要听从船长的指令，用力划桨。保罗叔叔说，他自己就是这个不显眼的小划手，在生命的底层默默听耶稣船长的指挥，完全顺服。所以我们在教会或家里帮忙时，也不需要一直想着要站在最高最耀眼的地方让人看见，只要耶稣看见我们听话的样子，他就会非常高兴哦。除了划手，保罗叔叔还说我们是上帝奥秘室的管家。管家就是帮主人管理家里所有宝藏的人。上帝把耶稣的福音与满满的恩典当作宝藏交给我们，要我们按着他的心意分配给家里的每一个人。比如把爱分享给小朋友，或用温柔的话安慰父母。保罗叔叔说，当一个管家最重要也最被期待的品格就是忠心。忠心就是打从心底诚实、认真地把主人交代的事情做好，不管有没有人在看，都不会把主人的东西偷偷据为己有，也不会因为想偷懒就变做作。不过当保罗叔叔很忠心地按照上帝的规矩做事时，有些不听话的哥林多教会的人就开始在背后悄悄地批评他、论断他。他们用自己有限的眼光说，保罗盖得不好啦，保罗不够厉害。但是保罗叔叔一点也不难过，他说被别人批评或是自己批评自己都是非常非常小的事，因为人的眼光有限。保罗叔叔说，评判我的只有耶稣，主的标准才是最正确的。所以时候还没有到，我们在学校或家里千万不要随便去论断别人或自己，只要安静专心地做好自己的事，耐心地等候主耶稣再来。保罗叔叔告诉我们，当耶稣再来的那一天，他会带领一束最神奇的属天光芒，照亮所有原本躲在黑暗里不为人知的秘密，也会把每个人内心深处最真实的想法、动机统统写明出来。到时候谁是真的忠心，谁是用心爱耶稣，全部都会清清楚楚。只要你是那个在底层默默划桨、忠心分享宝藏的小管家，你就会从上帝那里得到亮晶晶的属天称赞和最棒的奖赏哦。最后，保罗叔叔还提醒我们，我们身上所有聪明和才华，全部都是从上帝那里领受来的恩典，不是靠自己赚来的。所以绝对不能骄傲地炫耀，好像自己很伟大，自己当国王一样。我们要记得自己是属于基督的，而基督是属于上帝的。只要我们把荣耀归给上帝，当个忠心的小划手与好管家，天父就会非常爱我们哦。现在，让我们在主耶稣最温暖的看顾下，做个好梦，等候将来那最荣耀的称赞吧。接下来，我们今天所要一起分享的家庭讨论问题，第一个问题是，基督的执事就像在船底默默划桨，不求称赞的人。你在家里有没有做过什么不求称赞，只为了让耶稣高兴的家事呢？第二个问题是，上帝要管家对他忠心。当爸爸妈妈不在家，或是老师没有看着你的时候，
你能不能也忠心地把该做的事情做好呢？第3个问题是，保罗叔叔说，我们有一切都是从上帝领受来的恩典。你有编织或什么很厉害的优点，是你想谢谢上帝送给你的恩典呢？请你们跟爸爸妈妈一起分享，愿上帝祝福你们。